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欢迎收看侃侃养生。大家都知道，当肺部出现问题时，就会出现咳嗽的情况，反复咳嗽也是非常难受的。那今天给大家推荐用2物泡水喝，可以保养肺部。第一种，罗汉果。罗汉果属于一种中药，味甘性凉，药用价值很高，具有清肺利咽、止咳化痰、润肠通便等功效。肺不好的人经常用罗汉果泡水喝，可以保养肺部。第二种，鱼腥草。鱼腥草有一种特殊的味道，很多人都接受不了，但鱼腥草也属于中药，药用价值很高，可以入肺经，具有止咳化痰、清肺润肺的功效。用它泡水喝，对肺部健康也有帮助。除了这2种食物，还可以用胖大海泡水喝，也有止咳化痰、清利咽喉的作用。平时保养肺部呢，还要多运动，运动可以提高免疫力，增强心肺功能，保证肺部的健康。大家都知道，女人会有更年期，其实男人也会有。那么男人到了更年期有什么表现呢？第一个，记忆力变差。很多男性50岁后会出现记忆力下降，经常丢三落四、反应迟钝的情况，这是身体衰老的一种表现，也是进入更年期的一个很明显的特征。第二个，睡眠质量差。正常情况下，好的睡眠应该保证在7-8个小时，但男人50岁后如果进入更年期，睡眠就可能会变短，经常会有失眠、睡不着、半夜总醒的情况出现。第三个，脾气暴躁。大家都知道，女人进入更年期会出现脾气暴躁的情况，而男性也一样。如果50岁后你经常会有发怒、情绪不好的情况，那么就可能是进入更年期了。那当男人衰老时，体内的雄激素也会跟着下降，这时呢就需要及时的补充，可以多吃一些含雄激素的食物，比如牡蛎、桑葚、黑枸杞等。这些食物既能帮助保护肾脏，也能够帮助补充雄激素，让你更年轻哦。但如果阳气充足，身体也会比较健康；但如果阳气不足，身体呢也会出现问题，所以要好好的养阳气才行。但是在这寒冷的冬天，男人爱做的3件事可能会损耗阳气，希望你能改正。第一个，不爱运动。冬天天气冷，很多人就变懒了，不爱出去运动了。经常运动可以提升阳气，增强肾脏功能，但如果长时间缺乏运动，就会影响身体气血，让阳气流失，所以呢要坚持运动才行哦。第二个，不注意保暖。很多男性即使冬天很冷，也穿得很少，不注意保暖，这样呢很容易导致寒气入侵体内，从而损耗阳气。所以呢，还是多穿点，注意保暖才好。第三个，喜欢熬夜。熬夜已经成为很多人的家常便饭，但是晚上11点到凌晨1点这段时间是阳气生发的时候，若是你还没有休息，容易导致阳气流失，造成阳气不足，对肾脏健康也不利。所以想要肾脏好，还是别熬夜了。建议大家可以喝点桂圆、红枣、枸杞茶，有助补阳气。肾是男人的加油站，所以男人都应该好好的养肾才行。那怎么判断自己的肾好不好呢？可以看看早起的这几个表现，若你有的话，说明肾脏还不错哦。表现1，早起气色好。肾脏有很重要的排毒功能，如果肾不好，皮肤就可能会变差。但如果你早上起床后气色很好，面色红润有光泽，并且精力充沛，说明肾脏还很好。表现2，早起浑身充满力量。如果肾功能正常，那么早上起床后就应该是活力满满，浑身充满力量的。若肾脏不好，就可能会有腰膝酸软、全身没劲儿，像是没睡好一样。表现3，早起小便正常。早上起床后，可以观察一下自己的排尿情况，若很顺畅有力，并且呢尿液颜色正常，说明肾脏还很健康。那男性朋友想要肾脏好，平时要改正不好的习惯，多吃一些补肾食物，比如黑枸杞、牡蛎、桑葚、黑芝麻等，有助肾脏健康哦。好，欢迎收看侃侃养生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，女人有乳腺增生，少碰2种食物，多喝易水，避免乳房走下坡路。少吃腌制食物，腌制的食物中含有大量盐分，有乳腺增生的女性如果经常吃，很容易刺激乳腺，加重病情，对乳腺增生的恢复不利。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这类食物不仅对肠胃健康不利，经常吃容易导致内分泌紊乱，加重增生，所以也要少吃才行。
不过有乳腺增生的女性啊，可以常喝一种水，就是拿陈皮泡水喝。陈皮有疏肝理气、通络散结的作用，女性朋友经常喝，能够帮助身体排毒，改善乳腺增生，帮助呵护乳腺的健康。激素旺不旺盛对男性啊有很大的影响，若是雄激素不足，会引发多种男性问题，所以大家也要注意调理。可以常吃下面这2种食物，有助提升雄激素，养肾护肾。第一种，含精氨酸多的食物。生活中我们经常吃的核桃、花生、泥鳅、紫菜等等，这些食物都富含精氨酸。经常吃这类食物有助固肾养精，对增进雄激素有帮助。第二种，含锌元素多的食物。我们人体是不能够缺少锌元素的，尤其锌元素对男性很重要，它能够调节雄激素水平。若是缺乏的话，容易减少精子质量，所以多吃含锌的食物，比如牡蛎、鸡肉、牛肉等，有助提升雄激素，保护肾。但男性的压力都比较大，白天基本都忙于工作，没有时间锻炼，那么不妨晚上抽出点时间，做一个动作，可以帮助养护肾脏健康。下面我们就来看看吧。这个动作呢，就是敲打肾经。我们可以敲打小腿位置的肾经，沿着内踝后向上到腿肚内侧这一段就是了。敲打时可以坐在床上，手握成空拳，然后从下往上敲打，每次敲打5分钟左右。这样敲打肾经可以帮助补充肾气，疏通肾经，对肾脏排毒有帮助。那坚持敲打一段时间，能提高肾脏功能，促进雄激素分泌，让你越来越有男人味哦。生活中有脑供血不足的人不少，不管你是上了年纪的还是年轻人，都可能会出现。那该怎么改善呢？下面木子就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小动作，或许可以帮你个大忙哦。坐在椅子上，双手手臂向前伸直，五指张开，手臂弯曲，双手再握成拳。每次做100下，可以早晚都做一次。这样空抓手可以疏通手臂经络，促进上半身血液循环，为大脑输送更多的营养和血液，有利于血管健康，对改善脑供血不足有很大帮助哦。那健康不是一朝一夕能维持的，需要的是大家长期的坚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内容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今天我们要聊的养生话题是子宫好的女人晨起上厕所会有3个共性，若你也有，恭喜了。第一个，尿液颜色正常。正常的尿液应该是清澈透明的，如果晨起上厕所尿液发黄是属于正常现象，但如果发现尿液颜色发红或者是伴有血丝，就可能是子宫出现了问题，大家需要注意。若尿液颜色正常，说明子宫还很健康。第二个，排尿没有疼痛感。女性朋友如果子宫健康，那排尿的时候应该没有疼痛感，但如果排尿时出现刺痛的感觉，就可能是子宫出现问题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可能是尿道感染导致的，大家最好及时检查。第3个，尿液没有异味。晨起上厕所时，如果发现尿液中有难闻的气味，也可能是子宫出现问题的一种表现，大家要注意。若没有，说明子宫还算健康。所以女性朋友上面这3个特征，如果你都有的话，说明子宫还不错，但如果没有，就要及时进行调理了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